大家好，欢迎走进海娟美食。现在天气逐渐的转凉了，早餐来上一碗热乎乎的奶茶，再放上几片牛肉，搭配上一些黄油果子，那味道真的是美极了。今天海娟就来分享一款好吃的黄油果子。首先，盆中打入2颗鸡蛋，加入4克的酵母，30克白糖，白糖的量可以根据自己的口感来。最后倒入酸奶230克，酸奶的量根据稠细度可多加20克或者少加20克都是可以的。最后加入1斤的普通面粉，边倒边搅拌。搅至面絮状，加入黄油30克。如果家里没有黄油的，可以加入一点玉米油，但是黄油的口感炸出的果子特别的香。搅动至没有干面粉的絮状，下手揉成团儿。这个面团一定要多揉一会儿，揉至面团的表面光滑，内里呈现细致的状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大约揉了5分钟左右，盖上盖子，密封醒至30分钟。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打开盖子看一下面醒发的状态，看看面团里面有这种细小的蜂窝孔就可以了。案板上少来一点干粉，取出醒发好的面团，充分的把面团揉透，排出里面的气体。把揉好的面团按压扁，用擀面杖擀开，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厚片儿。利用擀面杖用刀切成长条状，宽度大约在3厘米左右，逐次切成长条。再把每一个长条切分成小方块。当然，这一步长方形、正方形都是可以的。用刀在小方块的中央部位划上一刀，切出这样所有的小面剂子，在案板上摆放好，盖上保鲜膜，2次醒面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，我们看到每一个小面片都膨大一点，胖乎乎的，拿起来感觉轻飘飘的，这样就可以下锅炸了。起锅烧油，筷子旁边迅速起泡泡，这样油温就达到了5、6成热，逐次放入醒制好的生坯。整个过程我们保持中火慢炸，防止表面糊掉，内里熟不透。炸制的过程中不要着急翻面，始终保持中火慢炸，防止表面颜色不均匀，内里熟不透。看到底面变成金黄色，这时候再给它翻动，因为这果子有先下入锅内的，有后下入的。最先下入的先给它翻面，逐次翻过来，另一边变成金黄色，再次给它翻动。整个过程大约需要3分钟左右。看一下，每个小果子都变成这样金灿灿的，就可以控油出锅了。家人们看着有没有食欲？1斤的面粉，我做了1大盆的果子，炸出来，我赶紧趁热吃几个，趁热吃。那个香味呀，黄油的醇香，再加上奶香味儿，虽然是油炸的，但是一点都不腻口。看一下，外皮微脆，内里绵软，咬上一口，真的是满嘴留香。海娟谢谢您的观看，还有每期的陪伴，再见。